如果你有一只叛逆的宠物，该怎么让它乖乖听话？是抽它两个大耳光，还是追着它满地跑？面对躺下装死的乌英达姆，赛文也不知该如何是好。今天上午，古乔接到母亲生病的消息，急忙向着北海道赶去。回家的路上，古乔开始询问母亲的现状。妹妹表示，其实母亲并没有生病，而是为了继承家族产业才让她回来的。毕竟当小队员有什么出息，还不如老老实实当个富二代。但对于古乔来说，除了刺激的战斗，富二代对他根本没有吸引力。于是假装吉普车发生故障，趁机将自己的妹妹撇下，回到基地继续工作。与此同时，正在北极上空巡逻的防卫军成员突然失去了控制，还没等他跟总部报告，巡逻机直接跟同样失控的客机相撞，瞬间消灭了上百名的小巴嘎。面对这样的损失，防卫军高层大为震怒，当即命令铜山队长进行调查。就在古乔准备出发时，他的妈妈突然来电：“我是古乔啊，我母亲跑这来了。”见亲人到访，索加等人主动接下了调查任务。看到三人鬼鬼祟祟的模样，古乔立马阻止了他们。毕竟工作归工作，要是自己的饭碗被人抢了，那还得了？安诺，我的母亲拜托你了。画面一转，由于超人警备队不能进外人的缘故，安奴只能将古乔的妈妈安排到附近的酒店居住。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古乔在执行任务的过程中发生了跟巡逻员同样的意外。来不及多想，队长当即让古乔切换手动驾驶，并让安小波将朱星团叫回基地。团，你来一下。好，马上回基地，古乔队员出事了。就在这时，使用手动驾驶的古乔再次因操纵杆停止，导致飞机失去控制。见情况不妙，队长立马派朱星团前去接应，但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虽然队长及时让所有客机暂时停飞，但依旧仍有漏网之鱼。见情况不妙，队长立刻下令开启自爆装置，并让古乔跳伞逃脱。随着计时器滚动，正欲离开的古乔发现跳伞装置也发生了故障。听闻这则消息，队长犹如晴天霹雳，必要时刻或许真要让古乔牺牲才行。毕竟前方径直而来的客机可是有整整300多条人命。安努队员，我是安努，让古乔的母亲到作战室来，按我说的去做，10万国际。是。话音刚落，安奴迅速将古乔的母亲带回基地。他问儿子：“你在干什么？”“我在比北海道更远的地方巡逻，现在已经到了北极。”“那我的声音在北极上空吗？”“是的，妈妈，您的声音响彻了整个北极。”随后母子二人放声大笑，笑着笑着就流下了眼泪，因为古乔知道这可能是跟母亲的最后一次通话。随着计时器的快速走动，没有任何牵挂的古乔做好了赴死的准备。而到达现场的朱星团也查到了飞机失控的原因。为了探查敌情，团拿出乌英达姆的胶囊，让他前去试探。看着步步紧逼的敌人，螳螂星人使用电波成功修改了乌英达姆的数据。见情况不妙，朱星团趁对方攻击的空档开始了变身。看到红色巨人突然出现，一脸呆萌的乌英达姆立马发射头部光线打向对面。在将对方的攻击抵消后，赛文反手将其撂翻在地。不甘心的乌英达姆再次起身，几个回合下来，被暴揍的乌英达姆放弃抵抗，任由赛文行苟且之事。看着昔日相处的伙伴，心软的七爷将他放开。然而这家伙起身之后，竟发疯般的朝七爷攻去。面对打又打不得，骂也听不懂的乌英达姆，赛文只能不断闪躲，并跟他玩起转圈圈游戏。数秒之后，被绕晕的乌英达姆不断原地打转，直到自己的能量耗尽，才最终停了下来。这时赛文顺势上前，使用 M78 能量输进他的体内，重新修改了电脑数据。接着在赛文的命令下，乌英达姆转身向敌人的基地持续前进。下一秒，无奈之下，赛文上前挡住敌人的攻势，将危险中的乌英达姆收回了囊中。而自知不敌的螳螂星人则驾驶飞船匆忙逃走，结果还没来得及冲出地球，就被后方的极速光线轰成了灰烬。战斗结束后，古乔的战机恢复原状，在将自爆装置关闭的同时，迅速躲过了客机的路线。